也开启美好的一天呐！小白馍咔咔的，这都干巴了。这个小白馍不挺好吃的呢？哎，这都不管了，回家再捣鼓了。时间有限，我老公本来是来捡肉馍的，结果途经的这个地方，这个小灰馍就成群了，还有那个小白馍，质量都超级好。这个我录的质量还不算好的，就是都是这样的，大粗腿还杠杠硬，然后你看，啊，就说质量绝了，全是这种的，超级好。那这种，我的天，我俩就动弹不了了。反正不管什么蘑菇，捡吧。肉馍就是能卖钱，但是小灰馍可以自己吃啊。然后，哎呦我的天，这小白馍，来，我第一次去捡小白馍的时候，那个抠啊，哎呀，这质量老好了。现在这山上到处都是人呢，到处都是车。我捡了半筐小灰馍和小白馍，我都才看着这一块是肉馍。今天和肉馍的缘分尽了，我们骗了一整个山，一个蘑菇没捡着。然后准备要下山的时候，在这碰了一层，你看那松蘑，咔咔的捡吧。松蘑也行，这松蘑质量，这我们那儿山上永远长不出来这样的松蘑。这种的，对呀，你说这么好的大松蘑，哎呦我去了，为什么没有肉蘑呢？一个肉蘑也没看着。你看这松蘑，我去了。我一抬头看见这一层，可给我激动毁了。这大根像一棵大树。哎呦我去了，这根儿老长了。哎呀，哎，不是我夸张吧？真好。哎呀，行啊，只要能让我捡着蘑菇就行，管它这蘑那蘑的呢。不过捡肉馍还是有成就感的，不是？捡不着啊，今天是真的捡不着啊！但是我不信呐，我不服啊，得让我捡着呀！虽然我俩捡了半个小时吧，也就筐就快满了，但是我这里面连10个肉馍都没有。哎呀，我就这么一回头啊，本来以为这儿也没有了，跟我老公说我要下去的时候。就在这看着2个这么大的大肉馍，哎呦我去，这根儿也抠不出来呀！哎呦我去了，这大松蘑又创了我的记录了，而且还超级好，看，超大1个、2个、3个，而且还巨好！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，我的天呀！这几个大蘑菇。真的又快赶上我老公的脸大了，得有1斤多，我靠！行，值了。问见一个巨无霸，这个山上啊，一块肉馍没捡着哦，捡着了，刚才。这大松蘑都是可好了，这，捡吧。哎呀，真的是又发现了一个更巨无霸的。我发现了，这个山应该是被哪个好大哥把肉馍全捡走了，松蘑一个没拿走。看这个比刚才那个还要大，我的手可是不小呢。我的天，这个不过质量没有那么好，但是它能长这么老大，我去了。哎呀，我去了。现在已然是秋天的感觉了，没有蘑菇，但是景很好。我的男人。哇哦，你看看呀，这个山上的蘑菇绝对不少，就是肯定让人捡了，把肉馍给我捡走了都。感谢那个好大哥，能留几块肉馍给我，属实是不大易呀，就是腿有点细。哎呀，太不容易了，这是今天捡的最多的一次肉馍了。哎呀，又是个巨无霸，也行。我光捡这个大松蘑我也挺开心的，
超级超级大！哎呦我去了！哎呀，哇，真的有点美呀，这个秋天。1个半小时，这里面的肉膜也就有2、3斤吧，小灰膜也有，小白膜也有，松膜比较多。卖它去。